的房间暂时先长这样，然后过后还会再买一些收纳来收我的房间，但现在还是蛮满意的啦。冰粉。来我们家。没有了，下水下线。哎呀，不用紧啊。OK 可以买。OK 可以买。又是。来那间。Bro。应该还不够多。好像有个什么炒米饭。啊，因为我许愿每个人都找到赢的，然后我再吃蛋糕，切蛋。Hello， 今天我其实要出门，因为昨天我待在家待了一天，然后我觉得今天要出去走一下，然后
我今天任务就是要去修我的 CCD， 我要去找一下看它能不能修，然后再去外面走走。